现在是春夏交接，又到了适合种花的季节。和往年一样，市议员廖振良服务处除了代为向市府来申请苗木，并且协助送到府，23号这天下午将几百株的茶花、桂花送到了山光里，其中一站台北新贵社区。除了事先整理花台，在苗木送到的第一时间，也动员住户一起把茶花种下，要好好的来美化生活环境。新北市政府推行环境绿美化苗木申请已经好多年，而市议员廖振良还协助送到各里各社区。今年5月刚开始，第一梯次23号下午，只是将整车的苗木送到山光里。首先，市里办公处因为原住民公园刚整理好，里长有意加强绿美化，所以申请了150株的茶花。因为我们这一次呢，公园有整理好了，但是还有一些加强的地方哦。里长就想说哦，帮他加强一下。就在之前就命名一个呼吸同心树那个地点，有没有想说用茶花来跟它那个把它包围起来，因为它是等于是同科列嘛，哦，这一次啊，非常感谢我们廖议员哦，这一次的帮忙哦，申请了100多棵，将近200棵的那个茶花哦，这一次也请这个景观处哦，提供我们大颗一点的茶花，因为平常哦可能都小小的，这一次哈，因为可能要直接种在公园，哦，要希望一种下去就漂漂亮亮，还有，所以我们请景观处哦提供大一点的。那这个新北市政府现在每年哦有两次这个申请苗木的机会，一次在上半年，一次在下半年。那如果说哦各个社区或者是里办公处哦有想要申请的话，哦那都可以随时来哦看一下。这个跟警官处询问这样子。当天几位里民志工一起搬运，将茶花苗木通通先集中放好，接着里长会动员志工种在原住民公园。而第二站则是来到了樟树一路的社区，只见大家早就准备好花台，都整理过，苗木一到，居民也是志工第一时间将茶花还有桂花种下，效率超高。那我们最近也参加了那个社区的比赛，我们希望能够拿到好的成绩。那我们这个社区比较特殊，就是你可以看得到所有的人都是志工，只要有事情大家都会下来，那等于是社区是大家的啦。我们非常感谢我们朱立伦市长为我们社区的美化工程提供我们的一些苗圃，让我们自己去植栽谢谢我们廖议员帮我们来争取来一些做一些还有。帮我们再送到我们本社区来。那新贵社区哦，刚好这一次有参加那个绿美化的要绿美化评比嘛哈，竞赛所以呢，那个委员会呢就跟那个廖议员请廖议员帮忙申请这个苗木嘛来给他们栽种要参加这一次的评比哦。那我们台北新贵我们刚一再来我就看到了现场许多的志工在这边等。那社区的住户大家一起努力来这个种植苗木，让我们一起努力把这个社区的环境用得很好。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让人感动的啦。社区里长、议员、服务处，大家同心协力种花绿美化，为了鼓励绿化，提升环境品质，新北市政府农业局开放苗木免费申请，也希望更多的社区参与，一起将户外公共开放空间绿美化。记者陈慧琳、谢子采访报道。